昨天那只黑鸡被老鹰叼走了，今天赶紧过来补一下，不然以后鸡蛋都没得吃了。看这些鸡又在等着我了，还好我带点吃的过来，不然让它们失望了。咕咕咕咕。这是邻居给的炸面碎，他们最喜欢吃这个了。这是这个网，那边没有补的，给它补一下。上次弄了还剩了一些，因为这个真的不太好弄啊，就留下来了，没有弄。没想到被这个老鹰钻了空子。看来还是不能偷懒呀。我这边抓着啊。等么个些拉上去哦。把它弄完了，这里随便弄了一下，里面实在不好弄，这样总飞不进来的吧？飞进来它就在里面了。哎呦，哇，今天进来好多啊，8个，哇，捡去一个有7个耶，哇，好难得啊！今天应该是捡鸡蛋最多的一次了。哎呦，还是热乎的。捡鸡蛋就是这样才爽，这一个是假的，再放回去。拿不了了，我就捧鸡蛋了，其他你拿啊。哇，太过瘾了。哎，那怎么啦？摔倒过啦？阿乌啦？阿乌啦？哎呦呦，哦，热呀，我嘎咕了，等一下。好，没事没事没事。那你看妈妈捡了好多个鸡蛋，你看看，几个？啊，糟糕，自己好好说。好，走吧。啊。王姐就看进那个几个鸡蛋？就那个饭每个几个鸡蛋，我上来都丢两只啊？那你看就看到。啊，这是这个，俺丢了呗，这是一只鸡缸呢，2只腿鸡呢哦。哦，看看你想哦，刚刚你都刚困。哦，没那个俺上了这个以后啊。是呀。哦，那这5鸡不上了嘛，还有6颗蛋上嘛哦。这个都来。
好，开吃啦！好，哪个你啊？这个啊？我这个不要了，现在啊。那今天这个馍怎么照顾了哈？那照顾是馍个老鹰这个屁股回去了。俺是水果吃到不吃完了，但是就吃了嘛，没事啊，吃了。那应该不搞屁股回去了。这橘子上来了，好是好那个。今天这个吃的。咕咕咕。不好吃啊？好吃啊？